我要先强调，动漫是没有办法被物化的，因为动漫本身就是个物品，你没办法物化一个物品，物化这支笔，物化这个手机，物化这个杯子啊，跟没有文化的人讲话很累，很辛苦，很辛苦。好，我们先来看哈，这个馆长的救援哈是不成功救援，对不对？啊，我请教郑浩哈，馆长呢，在这个昨天他开的直播，然后他在骂东骂西，他是为了要救援那个空姐应援团，可是呢，他怎么会扯到赖品妤的身上？然后说赖品妤他 cosplay， 然后说他 cosplay 的时候穿的蛮辣的，所以呢，他也是在物化动漫。我先这样，没有看过有人这样一个特殊的论点啦。对，我觉得我要先强调，动漫是没有办法被物化的，因为动漫本身就是个物品，你没办法物化一个物品，物化这支笔，物化这个手机，物化这个杯子啊，跟没有文化的人讲话很累，很辛苦，很辛苦。我先跟大家讲，整个状况是这样子，因为呢，最近呢，这个柯文哲呢，现在就被讲嘛，物化女性，物化空服员嘛，对不对？那馆长呢，当然叫护主心切。昨天呢，就在直播上呢，就秀出一大堆哦赖品妤 cosplay 的这个画面了。那其实赖品妤 cosplay 的各式的动漫人物都有，对，也有 cosplay 男生的，也有穿盔甲的。可是馆长呢，就特别挑一些这些动漫的原型，可能春丽或什么的，本来就穿比较少的。他就说：“哎，你们民进党的穿这么辣，为什么没民进党出来解释啊？”然后还说那个胸部都跑出来，都不来解释，等等的，然后臭骂一顿。他说：“那你们这个是不是在物化动漫？”哇，馆长讲完，下面馆粉很开心呐、啊。可是问题是，那个影片一传出来，所有人都昏倒。第一件事情，根本溯本追源，就是我刚刚讲的，一个东西是没有办法被物化的。动漫本身就是一个假的人，是个物品，是没有办法被物化的。为什么我要谈这件事？因为我们最近一直在谈的物化女性，或是物化空服员，在谈的是把一个人商品化，或是商标化，标价他去消费他这个人，这才叫做物化。对，所以馆长这个人哦，说没文化就是这个原因，抽到你搞不清楚什么叫物化。好、哦，他就一直以为啊、哦、物化物化，反正穿很露就是物化。他昨天才学会这名字，不太用，不太会用。他搞不好还写错字，写是浓雾的雾，物化。哇，高科技，什么都打马赛克，所以是物化。对啊，穿很少打马赛克是物化。我是怀疑他第一，他定义就搞不清楚，这是第一件事。第二件事哦，差不多中文有国中水准，你都知道 ，cosplay 叫做拟人化，不叫物化，没错吧？乳夫对不对？娜美啊，他没有这个人，我们是拟人化，所以也不叫物化哦。馆长帮你上台简单的国文课，哦，人去扮物品叫做拟人化，这样懂吗？懂吗？懂吗？好，所以整件事情状况是这样子 ，cosplay 大家必须要讲，它确实是个文化，我是动漫迷。我也常常看动漫哦，你也是动漫迷，当然是动漫迷嘛，哦、对不对？你什么时候 cosplay 一下？我没有办法，因为我还没有这么 involve 进去。我可以看，我可以看。所以麻生对不对？麻生首相讲《海贼王》的梗，我有 get 到，对不对？我是动漫迷，所以很多人都会去动漫迷之外会进 cosplay， 就是说你很喜欢动漫这个角色，我就希望扮的跟他一样，你知道吗？真的 cosplay 他们玩到什么程度？他连那个衣服，因为买不到，对，他们就一针一线自己缝，对，会特别叫裁缝师来裁，所以他们是真的是一个日本的文化跟台湾的文化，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文化。那这个文化呢，有没有受众？有非常多的受众。这个受众呢，包含年轻人等等的。柯文哲长期在经营。柯文哲为什么长期？因为当然很丑啦，对，这是漩涡鸣人嘛，对不对？那这个等等，这是漩涡鸣人嘛，对不对？那这是蔡康永，不是龙山寺前面的游民。哦，不不，这漩涡鸣人，漩涡鸣。这个我乍看这样以为是蔡康永，后来说不是，是怪异黑杰克啊，怪异黑杰克，怪异黑杰克。好、哦，但不论像不像，不论像不像，你都知道、这个才在羞辱动漫。对、啊，动漫。那个不用心的 cosplay 也是 cosplay， 好不好？但你可以感受到柯文哲是长期希望经营这些人的。拍谁啦？不怕神一般的对手，就怕猪一般的队友。哎、欸，柯文哲整天搞成这样，对不对？为什么搞成这样？他就希望说这些动漫迷、这些年轻人可以多喜欢柯文哲一点点嘛。可问题是，拍谁？现在因为馆长关系，一次得罪整个动漫迷嘛。所以你看哦。柯文哲现在真的厉害，
一得罪就大把大把的票往外面捅。先讲这个南部啊，这個、过得很惨，几百万票、几百万票往外面倒，得罪半个台湾。半个台湾。再讲呢，空姐物化他，哇，整个空姐亲朋好友，保守估计也有十几二十万往外倒。然后现在又得罪动漫迷，也是几十万又往外倒。所以现在状况是这样子。我觉得面对这个性平问题，或者说这个物化空姐问题，民众党就不要凹嘛。他从一开始他就道歉。就说不好意思，我们没有注意到，是个疏忽，就没有议题了。那个党的文化就是要凹啊。对，那没办法，你越凹就越变议题嘛。嗯，今天礼拜三我们还在谈的嘛。对，礼拜天的事情嘛，更者是中间过程晃到什么程度？有啊，王美花之前也穿啦啦队服跳啦啦队，然后很露啊，啦啦队服不跳啦啦队要干嘛？炒菜。啦啦队服难道写书法吗？